因凌驾，而使幸其往生哉？往生念佛修道中，如何克耐磨念，一心不乱？帝王念佛要一心不乱者，只以一句佛名，即力追顶猛之又猛。情时一断，则欲去世，思量不来，未来事，补度不着，现在尽。心时不见，三心断绝，直至虚空粉碎，大地平沉，物我同消，一绝不立。如大圆镜中所现万象，无一点可指你分别，荡然身心，如云去来。此各光景，名亦一心不乱，到此便无心可乱也。王生白羊期，佛子高声念佛，有什么好处？有什么坏处？帝王三期末法，白羊期中，佛子念佛诵经好处很多，在一心智成而已。高声念佛，念时声音洪亮，气凯壮阔，善能拓开心胸，排除杂念，去泄滞，驱睡魔，唯久念则伤气，且亦不变，故不宜常行。默念念时，自外表看来，只见动唇，不闻出声，其实虽不出声，而南无阿弥陀佛六字一样的粒粒分明，所以其功效并不逊于有声。此在卧时、病时及公共场所等用之最宜。王生所谓回向功德是什么意思？帝王心既坚信而行功立德，行三施立功，必然愿生其处，必然会修成诸功德，加以回向，这些都是属于愿行，所以信愿行是一贯的，有信自然有愿行。王生常常听前贤云说，一念之差，可以生出3000妙果，不知何谓一念3000。帝王心性中本具有3000法，明理具有3000，欲缘现起，诸法宛然，各事造3000，是与理圆融无碍，非一非二。此3000诸法，实具于无人一念之心，各一念3000也。王生大道之中，常常提到说，诸佛亦有恶，阐提亦善，本亦圆。因为何呢？帝王在大道修持中，自信本具十界3000善恶诸法，既然具有解脱涅槃，当然亦具有烦恼生死。本句原意是说明善恶有性有修，性是先天有的，修是后天造作的。诸佛虽没有修的恶，却有性的恶，不过不发生作用也。阐提虽没有修的善，却有性的善，所以欲缘开发，终当成佛之。王生弟子记得，冥府有一个灵咒，可使众生长生不病之咒，请菩萨开示公开。帝王此咒亦有，但须有正气之人念诵才居有效也。咒曰：明天灵法，可动天地，天宁即荣。愿得长生，五脏均长，自享安宁。凡人夜卧时，以手抚心，念此咒即得明天长生。男诵18遍，女诵12遍，永无疾病矣。王生世人犯邪淫之罪业，如何解脱其冤孽？帝王快刀斩一念，
一刀断邪淫，绝不再犯错，并请速印送个类善书，以功不过。注印善书，立下回向功德，自然可消冤业报应也。